真是有硬堂。 难道是系统开局送男友的血送？大可不必。怎么就晕了？嗯，应该是地血寒。嗯、一个陌生而又神秘的 NPC，要是救了之后，触动了什么隐藏剧情，那可、个、是麻烦。 我还得逃命啊！对不住啊，小林。 基础知识。制裁啊、你们怎么回事呢？ 要干什么？我刚刚把你救醒你太，你抬手就掐我脖，你在说吧。你方才是想救我，不然呢？你不懂。虽然你是关键人物，他肯定有法子帮我问你件事啊，我大伯。 要把我要去殉葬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活人殉葬，草菅人命，按律主犯应斩，从犯流放三千里。谁敢对你如此，投官便是。你、嗯、以为你有什么好法呢？但是我就无凭无据的我我官也没有啊！我官府的人必定在四处张望。 或许可借此机会换个身份，好尽快找到十三。或许可以帮你，有话不妨直说啊。